日常用车当中，如果发现你的车辆突然无法启动，很多朋友肯定比较着急。一般咱们的解决办法都是打电话给4S店等待救援。那其实，在城区还好一点，时间比较快。但是咱们在荒郊野外、荒无人烟的地方，那你等待的时间呢可能比较久。所以咱们自己呢，不妨自己试着修一下，说不好你就能解决。今天我就教大家一个应急的方法，说不好咱们大家以后都能用得上。咱们的车子突然无法启动，一般呢要么就是电瓶没电，或者是启动机有问题。但像这辆车呢，启动机是能正常工作的，发动机转起来的速度听起来比较快，所以证明电瓶和启动机没问题。而且它是停在那里的时候是好好的，但是第二次打车的时候能打着，打着以后直接熄火，再打怎么也打不着。那一般像这种问题呢，大部分都是油泵坏了，所以咱们第一时间呢要去找到油泵的位置所在。咱们市面上90%以上的家用车油泵位置都在后排坐垫的下方，但是这个车不是啊。但是我教一下这个后排坐垫应该怎样去，很简单，一般下方都是卡扣啊，咱们直接往上一提，这个后排座套呢就能拆掉。大家找一台另外的车看一下，咱们看一下坐垫下方这个位置有一个小方形的一个铁盖，它就是油泵所在的位置。这辆凌派的油泵呢是在前方这个位置，在手刹下边有个小盖子，拿起来以后咱们能看到下面有一个盖子，这底下就是油泵。咱们现在就可以这个边打车一边呢边敲击油泵，说不好车就能启动。我们试一下。刚才我们通过这种方法，大家看车辆已经成功启动了，证明就是油泵的问题，咱们把这个油泵给换掉就行。现在扶手箱我们已经拆掉，咱们刚才敲的呢其实就是这个上方的上盖，这上盖下方呢就是咱们的油泵，咱们就是通过上盖的震动，把油泵震动以后，油泵里面的泵芯可能突然接触好以后，它就能打到车了。我们把这个油泵的盖子拿掉，看看里面的结构啊。朋友可以看啊，下方就是咱们的油泵，这比较脏啊，这是跟底盘直接是下面没有密封，油箱上方呢直接是有非常多的尘土，咱们把这个直接给换掉就可以。像这种本田车啊，它的油泵的盖子呢在前方扶手箱下面，这个盖子咱们是没有办法拆扶手箱，也没办法把它拆掉。像咱们好多车的油泵呢都在后排座椅下方，那把座椅拆掉以后，这个盖子就特别好拆，拆完以后咱们直接去敲这个油泵，效果其实会更好啊。拆之前我们要把油泵里面剩余的压力给卸掉，再打几次火。这车的油泵还是挺好拆的啊，3根油管去掉以后，用个专用工具就能把油泵给卸下来。这是咱们拆下来的旧油泵，颜色都有点发黄。像这种本田车，它的油泵、油符还有的这个汽油滤芯都是一体的，所以换的时候相当于把汽油滤芯也给换掉了。咱们以后就不需要再换汽油滤芯，而且像这种内置的汽油滤芯，一般是不需要单独更换的。咱们现在把这个新油泵给装车上。油泵扶手箱已经装好，现在咱们打车试一下。好，可以。这种方法虽然不能100%的保证这个车辆正常启动，但是只要是油泵的问题，成功的几率是非常大的。因为油泵里面就是一个离心电机，它可能卡磁接触不好，通过咱们的震动让它瞬间的接触良好，它就能转起来。只要车辆正常打着，一般呢是不会再熄火，而且呢坚持时间比较久，所以咱们就可以及时的开到修理厂去更换油泵。千万不要觉得车辆打着了以后就不需要再换了，万一你下一次还会出现这种问题，就比较麻烦。那如果是咱们的油泵在后排座椅下方，其实可以先敲击完以后呢，再去启动车辆，最终成功的几率也是比较大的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希望对大家呢有所帮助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请关注小韩，再见。